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我因为在工位上喝奶茶发呆，被新来的副总开除了。2天后，刘经理半夜2点给我打电话：“小林啊，我们公司出了一点问题，你现在过来看看。”我直接挂断拉黑一条龙。又过了3天，公司的老总一把拦住我们商量了一下，决定给你涨2000块钱工资。我嬉皮笑脸：“不好意思呀，有人开了100万呢。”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快过年了，项目经理说要请我们喝奶茶，我感叹着这只铁公鸡拔毛的同时，下单了一杯最贵的车厘子奶酪。我正抱着奶茶，看着屏幕前的新年活动思考。刚来不到1个月的王副总突然出现在我的身后。这是谁呀？刘经理屁颠屁颠地迎过来：“这是小林，前年到我们公司来的程序员。”只听王副总发出一声嗤笑：“女的能懂什么程序，还不如回家带孩子。”说罢，他昂起自己的一头黄毛，就出了办公室。我一头黑线，转头问隔壁批帅：“这杀马特是在说我吗？”还没等批帅回复我，这句话就被杀个回马枪的王副总听个正着。王岩冷笑着一把掀翻我桌面上的文件夹：“你被开除了。”我头上的黑线就差能凝结成食物了。王岩见我不动，以为我是被吓傻了，嘴角露出3分讥笑，3分嘲弄，4分漫不经心：“姓林是吧？我看你好多次了，几乎每次你都在工位上发呆。”说罢，他站起来环视一圈，颇有几分杀鸡儆猴的样子，把人事的小沈叫过来，现场给他办离职。从今天开始，所有上班摸鱼的员工发现一次扣100块钱。刘经理看了我桌面上喝了一半的车厘子奶酪，随后也发出一声嗤笑：“小林啊，我就说做人不能只看眼前的利益，你还小，自然不懂。正好今天就当王总给你上了一课，你也多学点。周围的同事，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。”最后目光齐齐投向王岩。王岩以为自己的英明神武震慑到了他们，高傲得像个打鸣的公鸡。只有我知道，新年活动策划一直都是以我为中心进行的，这时候把我裁了，搞不好新年活动都无法上线。王总，资料都准备好了。王岩冷笑着将沈娇手上的文件摔到我的面前：“虽然你是因为工作能力不行被辞退，但好歹也在我们公司待了几年，就再给你2个月基础工资，签字吧。”我淡定地站起来，将文件拿起，随后更重地摔到桌面上：“王副总，哦，不对，是王二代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你高中都没毕业吧？怎么到了自己爸的公司就变得文武双全，学会耀武扬威了？再说了，你有什么资格开除我？”王岩气红了脸：“你……我一把打开他指着我的手：“没事，多读点书，别只会你。”周围同事忍不住笑出了声。王岩一个眼神横过去，周围瞬间又安静下来。王岩显然是被气急了，声音都带着怒意：“林西西，你说什么都没用，今天这离职申请你签也得签，不签也得签。”刘经理在身后附和着：“哎呀，小林啊，王总都给你2个月工资了，你有什么不满足的？”我看着这2个一唱一和的人，被气得捏紧拳头：“走就走，有你这样的老板，你以为我还想留下来？”随后我拿起桌面的文件便要签字，批帅却一把按住了我要签字的手。我的脑子瞬间清醒许多，只看着合同上的条条框框。王岩以为我要后悔，
急忙开口催促道：“你快签啊！”我不紧不慢地提出了2个条件。王岩丝毫不在意身后小沈的眼光，一口便答应下来。刘经理见我淡定地重新打印协议，然后签字，嘴角也露出一丝得意的笑。签完后，我将副本一把收入包中，在众人的眼光中推门而出。入职3年，第一次提前下班，我难得的去超市逛了逛，最后提了2瓶啤酒，悠悠闲闲的回了家。刚到家，便见公司小群数十个我的消息：“小西啊，你真的不干了吗？西姐，我们早上开会说的那个方案还做吗？还做什么？等着写辞职报告吧。”我懒得看，退了出来。随后看见批帅发来2条信息：“你就这样签了离职协议？难道真的要便宜那个姓王的吗？而且马上就要上新了。你现在走不是功劳都没了。”我笑着将手机关闭丢到一边。从小我就宅得很，所以当初考试时毅然决然地选择了信息工程专业。大学毕业后，我也不想和各种优秀的人内卷大厂，就选择了辉公游戏这样不上不下的公司。进入公司后，便进入到这个项目组。当时这个项目只有一个概念，我和批帅还有涛涛熬夜了小半年，才终于将这个项目上线。我对这个项目的感情很深，各方各面都几乎操碎了心。以我的性格，若不是今日王岩激我应该会一直待在这个公司。但批帅的一句话提醒了我，在这个项目里，我也算是核心成员。没理由在这个新活动和新玩法上线的最关键时期，王岩会突然对我发难。想到此，我给沈姐发去信息：“沈姐，明天想来找你一下，你有空吗？”沈娇很快回复我：“天中午，对面咖啡店。”等我慢悠悠地洗漱完，吃完早餐，又慢悠悠地走到咖啡店，居然还没到中午的下班时间。我懊恼地捶捶胸口，打工人，打工魂，早起的习惯一时间真改不了。眼看时间还长，我打开小程序进入游戏。这是一款经营类治愈小游戏，从一开始我就在其中加入了好友功能，不仅能交友，还能时不时的偷菜送资源。虽然这只占了很小的一个板块，但玩过的基本都会拉自己的好朋友进来玩。也正是如此，自从这个游戏上线以来，日登录人数不断稳固上升。我想起之前做的新春活动方案，打算趁着方案实行之前给批帅送点资源。没想到刚打开批帅的面板，程序直接闪退了出来。我满头问号，询问电话还未打出，沈娇的声音便从头顶传来：“找我干嘛？”她还穿着昨天的那套衣服。见我愣神，自顾自便坐了下来。本想客套2句，奈何我确实没这技能，只好开门见山地问他：“王岩干嘛要给我难堪，逼我辞职？”沈娇轻笑一声：“王岩辞退你的理由很简单，他看了你的年终奖，觉得这也太多了，所以就想了这么个理由，让你自己走，省一笔钱。就这。”沈娇看着我呆若木鸡的眼神，嘴角都咧开了。当然，还有一个原因，刘东想把自己的人从另外一个项目组调到这个项目组来。毕竟你们开发的这个游戏收益可是一天比一天高，但你们组的人员都是很固定的，所以刘东就盯上了你。毕竟你一个女生，脾气又好，自然好拿捏一些，便在王岩的身边拱火，2人一拍即合，所以才发生了昨天的事情。看着沈娇离开的背影，我默默地收回打电话的手，这比卸磨杀驴还不如，我又何必上赶着给自己找事做。
叮叮叮叮，我被手机闹得下意识坐起。喂，你好。刘经理虚伪的声音从话筒那头炸出来。小林，你现在马上过来，我看看手机，凌晨1点过7分。你没搞错吧？刘经理的声音带着威胁。我警告你，最好现在马上过来，不然的话……我没回话，打开小程序一看，果然已经进不去了。见我没动静，刘经理的声音彻底变成了气急败坏。林西西，出了任何事都是你的问题，我告诉你，你别想。我翻着白眼挂断他的电话。聒噪。昨天我就把协议给了大学的一个好朋友看，他说在协议里并没有仔细标注我的工作内容，并且我当时要求在协议中增加了2条，其中1条便是签署人自签订后与灰宫游戏将不再存在任何法律关系。有这条协议在，我根本不怕他们那3两句所谓的警告。刘经理的电话再次打来，声音明显没有刚刚的愤怒。小林啊，游戏出了一点小问题，这样吧，你现在过来，我给你500的酬劳。我听到他这个话，直接被气笑。你有病吧？我都离职了，还给我打电话。再说了，500块，你瞧不起谁呢？哦，忘记了，你那个老板不是说女的懂什么吗？500块我确实不懂，你去找懂的人吧。不等他再说，我抬手直接拉黑关机一条龙。等我美美的睡醒，阳光已经透过窗帘洒到了脚边，温暖的光带着些许的灰尘，随着我起床的动作在空中旋出一个完美的圆。我才发现，其实生活也并不只有工作而已。吃完早饭，我这才打开手机，映入眼帘的便是痞帅发来的信息。我也不干了，昨晚游戏出了 bug， 上面要我们15分钟内搞定。我提出回档，暂时不上心，却被王岩指着骂了个狗血淋头。他说我就是想偷懒，还说要扣我的奖金，我差点和他打起来，所以他一气之下就把我也辞了。随后便是可爱猫的2个表情包，其实我是故意惹他们的，嘿嘿。这种傻子外行老板，天天只会刷视频，也不懂他老爸怎么想的，居然还让他当副总。西西，你搁哪儿了？醒了给我发信息。信息的最后发送时间是凌晨3点。我回了一个地址后，便再度刷起手机来。有可能是因为这事情发生在半夜，所以影响的用户并不算太多。小游戏的评论区还好，评分也没有下降，只不过游戏论坛里多了一篇帖子，大多数都是在问昨晚出 bug 后的补偿。我翻了许久，发现并没有礼包补偿什么的，新年活动也依旧在预热中。现在轮到我疑惑了，手机呜的震动起来，看着乱七八糟的尾号，我果断按了接听。一道好听的男声透过话筒传出来：“林西西小姐是吗？快递放楼下就好。”男生沉默了一瞬：“我是星瑶的老板高清，我想给你一份工作，工资嘛，你自己提。”我也沉默了。不是说星瑶已经倒闭了吗？而且马上要过年了，我打算过完年再说。那就100万。原以为高清会直接挂断电话，没想到他只是犹豫了一瞬间，便开口让我下午来公司面谈。现在轮到我傻眼了，我颤颤悠悠地开始搜索星瑶，害怕他们是那种工作3个月便要带我们出国旅游的公司。没想到星瑶代理的游戏居然还挺多的，但这样的公司为啥瞧上我？我带这个疑问来到悦动大楼楼下，迎接我的是一个知性的长裙美女。林西西吗？往这边走。我疑惑地指了指大楼。你们公司不是在灰宫游戏的楼上吗？
长裙美女微微一笑，公司发展得太快，那里又太小，所以我们今年搬到了对面那栋楼。我腹诽不已，刘东嘴里果然没有一句实话，也不知道他哪里来的脸好意思说别人倒闭了。高清西装革履，略有几分网红大叔的气质。我一身黑色羽绒服及黑色棉裤，站在他的对面显得格格不入。我就开门见山了，见我点头，高清将自己的笔记本转过来，是一个小游戏的概念。这个年薪对于你来说有点高了，但如果你能自己组一个小组，3个月内将这个项目落地，那你们小组成员的总年薪算作100万。我仔细查看着笔记本中的核心玩法，玩法并不难，如果有人来帮我，3个月落地应该不难。对了，我想起痞帅说的辞职信息，站起来便给他打去电话。片刻后，我回到高清的办公室。高总，合作愉快。在原先那个项目组中，现在还在的核心成员便只有涛涛了。原本我打算将这件事也告诉涛涛，但一想到他刚刚得了孩子，还是叹口气将手机收了回来。有了孩子后，各种责任和压力都会更大。他在灰宫游戏好歹还有生育福利，而且搞不好因为只剩他一个人了，还会给他涨工资。如果现在把他挖过来，若是赌赢了，那自然好，但若是赌输了，我是没有办法承担这个后果的。林西西，你还敢到这里来？王岩的那头黄毛杂乱不堪，身上还带着浓浓的烟酒味。我双手插兜，理都不想理他。谁知王岩居然快步拦到我的面前。林西西，你是不是走的时候动了什么手脚？要不是你，游戏怎么可能会崩溃？周围的行人并不多，但听见王岩的话，还是有很多人围观了过来。我看着面前的王岩，长期的酒色生活让他的黑眼圈比我都重，办公室可都有监控的。再说了，我走的时候动没动手脚，你不是全程看着吗？王岩冷笑一声，谁知道你是不是远程入侵了系统，植入了病毒什么的。周围的人大多也是在信息公司上班的，听到王岩的这句话，不约而同地发出一声笑。王岩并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，但看到周围人的反应，他恼羞成怒的一把将我推倒在地，屁股传出一阵阵的疼痛。我的眼泪直冒，正想冲着他的小腿踹过去，高清的身体却突然横在了我们之间。小王总，你无缘无故殴打员工，是觉得自己太有钱了吗？这顶帽子扣得很大，周围不少人也纷纷掏出手机开始录像。王岩气急败坏地指着高清，劝你不要多管闲事。再说了，是这个贱人先动手脚的。高清疑惑地哦了一声，示意王岩继续说下去。王岩想也没想，指着我便骂道：要不是这个贱人黑了我们的程序，我们的小游戏怎么可能崩溃？高清皱眉看着他，你们灰宫的那个游戏崩溃了？王岩点点头，随后终于意识到不对，又急忙摇头道：没有，怎么可能？周围不少人都是知道我们那款游戏的，看见王岩这个样子，哪里还有不清楚的？纷纷交换起眼神。王岩急了，又不知道怎么做，只能再度将枪口调转向我。是不是你干的？你说。我看向王岩急红的双眼，下意识地挡住自己的脸，但疼痛感却没有传来。我小心地睁开眼，只见高清死死地抓住王岩想要挥出去的手。够了！高清笑着看向来人，脸上挂起和煦的微笑。王总来管教儿子了。王乾瞪了王岩一眼，
随后示意身后的周经理上前收买刚刚拍视频的人。高总今天怎么有空出来散步？高青看着周经理一个个的转账删视频，也不阻拦，只是轻轻地将我拉起。哪里是散步，纯粹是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。王乾冲我轻轻地点头，这孩子太冲动了，林公不要生气。我昨天便听说了公司的事，谁知道紧赶慢赶，还是没来得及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不知道你现在有没有空，我们谈一下。我忍着心中的恶心，往后退2步。有什么事就在这里说吧。王乾微微一笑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你之前的年薪应该只有10几万。这样吧，我给你每个月涨2000的基本工资，其他的奖金另算，就当赔罪，如何？我缓缓开口，不好意思啊，有人给我开了更高的价格。王乾的脸上出现一丝裂痕，脸上的职业微笑都快撑不住了。王岩见此立马冲上来，你想得美，我告诉你，林西西，你被封杀了，你别想再找到任何游戏公司的工作。高青像看智障一样看着王岩，你来疯？王乾再也站不住，瞪了周经理一眼，便回了公司，就像生怕别人知道这是他儿子一样。高青找来司机送我，等待的过程中他缓缓开口，若是你想报警或者起诉他的话，我可以帮忙。我揉揉自己的屁股，说破天，这也只能算寻衅滋事。王乾2个钱就把他放出来了，没多大意思，不过我也不是白挨打的，这件事他肯定会付出代价。高青好笑地看了我一眼，你打算怎么做？高青人挺不错的，对我又很实诚，没有像王乾一样花花绕绕的。我微微凑近高青，高青的身子也微微向我这边歪了歪。我做新年活动的时候有一个坑，若是想上新玩法，那么这个坑是肯定避不开的。不过若是他们不上新玩法，这个坑也会一直在那里，够让他们查的。高青摸摸下巴，看来我以后得对你们好点。我悻悻地挠挠脑袋，老板放心，一般我不会故意这样的。见他不信，我只好和盘托出，当时我喝奶茶时思考的就是怎么把那个坑给填上，谁知道王岩突然跳出来就把我裁了。所以那个坑，高青笑着接道，所以那个坑就变成石头砸他自己的脚了。我们对视一眼，哈哈哈大笑起来。站在楼上的王乾看着我们2人在楼下谈笑风生，气得一巴掌就甩到了王岩的脸上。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蠢货？你只知道省下那笔年终奖，你也不想想别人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年终奖。王岩捂着脸也气愤，那刘东自己也说，林西西一个女的，要不是搭着砒帅，行了，丢人丢的还不够啊，还不去看看新年活动到底能不能上。王岩虽然不服，但见王乾确实生气的脸，也不敢再作声。我和砒帅在一家咖啡厅里见了面，2人还没说几句，刘东的电话便疯了似的打进来。我俩对视一眼，都在对方眼里看出了笑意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肯定是出意外了。果然小群早已经闹翻了天，游戏不仅仅崩溃闪退，还有很多人直接打电话给公司客服，反映说自己昨天刚刷到的资源莫名其妙地消失了。不仅如此，不少人仓库里的种子数量也对不上，这可不是小事。怪不得刘东如此焦急，还换着电话给他打。砒帅学我一样，挂断拉黑一条龙。他的手机不响了，我的手机却突地响起来，是王乾。你接吗？我看了砒帅一眼，抬手打开扩音。林工啊，
你走的时候好像是没有做工作交接吧？这样吧，不如你现在过来把工作交接做了，以后呢，我也就不会再打扰你了。我的声音平静得听不出情绪。我走的时候是签了协议的，协议中并没有提及我需要做工作交接这件事。需要我把副本给你传过去看看吗？王乾呵呵一声，那这样吧，你看你现在过来做一下技术顾问如何？好像不太行，毕竟我已经在别的公司入职了，现在到你这来当个技术顾问，我怕我老板会有意见的。连续2次的拒绝，王乾的声音再也没有刚刚的稳重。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我捂着胸口阴阳怪气，我好怕啊！你们真的要封杀我吗？王乾冷哼一声，你以为高清能护着你？我告诉你，要让你在这个城市待不下去，我多的是方法。我呜呜2声，要真是这样，我就只能去考公了。你，砒帅忍不住笑出了声，电话挂断的声音伴随着砒帅的笑声，怪好听的。游戏的评分在2个小时内下降了0.5。听说王岩头上的黄毛都快变成焦虑了，只是苦了滔滔。一个人带着刘东带来的那个刘工，抠破脑袋，终于又回了档。2次的回档让不少人直接选择弃游，毕竟这种类型的小游戏也挺多的。若是游戏一直回档，那还怎么玩？涛涛躲在厕所，悄悄给我打电话：“西西啊，你是不是挖了个坑啊？”他比我大3届，刚进公司的时候对我也挺好的。我思索了一下，开始跟他说我的想法：“涛哥，你去找王乾。说有个坑在哪里，但是一时半会找不到，所以你要加班加点，并且因为小组成员走了2个，你的工作压力直线上升，你要求涨工资。王乾如果给你涨工资了，我就告诉你。”等了半晌，涛涛似乎都抽完了那根烟，他才终于回我：“那我去问问。”过了大概1个小时，涛涛发来信息：“王乾同意给我涨工资，还有啊，你要小心他。我刚刚去的时候，听见办公室还有其他人，他们商量的好像是关于你的事情。”我摩挲着手中的咖啡杯，没关系，你先去想想办法处理你自己的事。如果真要对付我，那应该就是要从合同以及协议方面入手了。想到辉公集团那个眼神像刀的法务，我估摸着还是要去找个帮手才行。左思右想，高清那张脸忽的就出现在我的眼前。既然是老板，那为了项目推进顺利，帮个忙应该是可以的，对吧？其实我自己也有点不确定，所以推开门的时候支支吾吾了半天没说清楚。高清也不急，等我实在说不下去了，这才招呼我过去。你是想说辉公针对你向我们发起的商战吧？等等，商战？我满脸震惊地往高清身边走去，满脑子都是各种高端技术卡脖子或者直接经济压制的画面。高清将手机朝向我，只见一个女主播撕心裂肺地告诉办公桌后面的男人：“刘总，我们的技术人员都被对面瑶瑶公司挖走了。”男人满脸沉痛：“你再说一遍。”女人捂着胸口：“他们窃取我们的技术不成，便花高价挖走了核心人员。现在我们游戏出了问题，用户全都要走了。”男人一拍桌子：“不能让他们得逞。”说罢，他回头看向远方：“给每个用户送我们最高级的物资，只要我在1天，就绝对不会让这个游戏停服。”后面便是介绍游戏的画面和玩法，我看得脚趾抠地，为自己刚刚的想法感到尴尬。高清又下滑一个视频，是类似但不同人演的剧本，他看得津津有味。
我却实在忍不住，伸手过去锁上了他的手机。高总，这就是你说的商战？高青咂舌，你不懂，高端的商战往往采取最低端的方式。我的眉头皱起，正想开口嘲讽，手机呜呜地震动起来。高青示意我打开看看，手机开始疯狂弹出各种验证码信息，接着便是各种销售电话开始响起。啊，这还不止，我原先的账号下面突然挤进了一群游戏的粉丝，大多数都是辱骂我，害得他们刷到的东西都没了。游戏论坛里更是出现一条帖子：爆破星瑶，赶走林西西。虽然我知道这里面大多数是灰宫请的水军，但肯定会有一些不知情的玩家被带着走，所以这一波如果不抓紧时间阻止，星瑶和我的公信度会直线下降，可能对我们以后发行的游戏都有影响。高端的商战往往采取最低端的方式。我将手中的资料略作整理，打算发一个澄清公告，但转念一想，他这样虽然带有引导的性质，但也并不能说就是针对我。就算到时候我将他们告上法庭，他们也可以解释这只是广告剧本，而那篇帖子也只是不知情的玩家发的，怎么扯都扯不到他们公司头上。但如果不让他们栽个大跟头，我又实在心里不爽。高总，帮我一个忙吧。高总挑眉，兴致勃勃地看着我。是这样的，既然他们要这么玩，还请水军，那我们也这么玩，并且也请一些水军，但不是攻击灰宫的，而是……高总听完伸手指了指我，以后可不准这么对我啊，不然我吊死在你家门前。星瑶公司的官博很快也发出一个视频，不仅如此，其他平台也陆续出现广告。我重生在被公司裁退的这一天。上一世，我现在不叫星瑶，请叫我钮祜禄。瑶。视频的后面是星瑶公司的另一款同类小游戏，水军也开始铺天盖地的控评。谁懂啊，家人们，玩这个游戏玩到停不下来，昨晚老婆玩了一整晚，今天我也来下载看看。我看着短视频下面的评论，很多不知情的人停下了脚步，似乎在踌躇到底要不要再继续跟风。因为之前灰宫造的事，所以现在星瑶几乎没有买什么流量，视频的点赞和游戏下载的数量就已经在蹭蹭往上涨。灰宫那边，王乾气得摔了好几个杯子，把公司的运营叫到办公室里来骂了个狗血淋头。几个运营面面相觑，心里骂得很脏，但面上还是只能点头。好的，我们收到。王岩冷着脸翻阅着星瑶视频下的评论，突然他看到一条评论，如果说星瑶真的挖了灰宫的技术人员，那这两个游戏这么相似，星瑶真的不是抄袭吗？这条评论点赞数量不多，需要往下翻2页才能翻出来。王岩却像看到了宝贝，忽地站起，一拍脑袋。坐在办公椅上生闷气的王乾被他吓了一跳。你想干嘛？王岩举起手机就给自己的老豆看评论。你看，我们为什么不能去告星瑶抄袭啊？王乾本来期待的眼神翻了个白眼。市场上那么多同类游戏，我们既不是第一个，也不是最后一个，我们凭什么去告他们抄袭？但很快他又像想起什么，用力的一拍大腿。但是高清把林西西挖过去了啊！林西西现在加入了那个游戏，不仅可以说他抄袭，甚至可以说他出卖公司的商业机密，还违反了竞业限制。王乾越说却开心，连忙把公司的法务叫了过来。快点，我要起诉林西西和高清。
王岩感觉自己终于有了作用，垂下的头再度昂了起来，一头黄毛在阳光的照耀下，让他看起来仿佛一只即将前往斗兽场的雄狮。但这头雄狮很快被一巴掌打翻，还站着干嘛？赶紧去找对面那个江青啊！哦，王岩尴尬地往楼下走去，走到一半时，他的嘴角露出笑意，迅速地在自己的平台上发了一份通告，针对林西西出卖公司机密，违反竞业限制，本公司决定起诉林西西和高青。发完后，他的嘴角露出3分嘲讽，3分戏谑。林西西，我说了，封杀你，就一定要封杀你。王岩发的那篇公告很快被摸不着头脑的其他人发现，很多网友觉得自己找到了真相，瞬间涌入星瑶的官博，开始输出。就在这时，星瑶的前台江青也突然在自己的官博上开始发言。我就是说，为什么高总以前总是喜欢往辉公游戏那层楼跑？原来是他说的模棱两可，但这似乎成为了不少人在黑暗中指路的火把。眼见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涌入星瑶各个平台的官方账号下，高青和我坐在办公室，开始将准备好的资料一一放出。首先便是我入职星瑶的时间和那款游戏上线的时间。时间上可以明显看出，星瑶上线这款游戏的时候，我正在辉公当牛做马，根本不可能参与到游戏的任何一个方案中。其次便是星瑶与我签订的合同，合同中明确表示，我入职星瑶是与其他人一起开发一款新游戏，和星瑶代理的其他游戏并无直接联系。星瑶现在的热度很高，所以高青在发完后顺便将那款游戏的海报发了出来。海报发出的瞬间便得到了100万次的点赞，不少我那款游戏的粉丝表示期待。但很快有人发出了疑问，就算不存在泄密和抄袭，但你们也不能在上新的这种关键时期去挖人吧？这样太不厚道了。就是，而且你们这样做也相当于违反了竞业合同吧？眼见热度差不多了，我直接在星瑶的直播间开启了直播。大家好，我是辉公游戏曾经的一员，我叫林西西。直播开启后，不少人涌进来，还有不少营销号站在前排吃瓜。我自大学毕业后便加入了辉公游戏，开始做之前那个游戏的开发。可以说，那款游戏就像是我的孩子，是我看着成长起来的。但就在1个星期前，辉公的副总王岩，也就是总裁王乾的儿子，突然以我上班喝奶茶为由将我辞退。当时他骂得很难听，我也就一气之下签订了离职协议，并不是像辉公所说的是高青挖墙脚。这件事不少人可以给我作证。说完，我拿出当时签订的离职协议，将它整齐地递给了坐在一旁的法务。法务仔细翻阅后，冲着直播间的观众点了点头。弹幕很快发出疑问：就算这样，你也是违反了竞业协议啊？法务看着弹幕，微笑着开始解释。且不说林小姐离职的时候没有签订竞业限制协议，就算她签了，但辉公游戏并没有给予林小姐任何的补偿，所以即使是打官司，林小姐依旧会是胜诉的一方。可能因为法务说的太过专业，直播间一时间竟然安静下来。我笑着冲直播间那头的网友开始说道：简单来说，竞业限制协议并不只是签了字便算数。如果你签了竞业限制协议，那么公司是每个月都要给你补偿的。但辉公辞退我的根本原因就是不想给我年终奖，所以你们想想，
他又怎么会给我敬业补偿呢？既然没有敬业补偿，那便不能限制我就业。我刚说完，弹幕瞬间刷了起来，不明觉厉，又学到了，我没听错吧？因为不想给年终奖，所以把开发组的核心成员辞了。这老板有毛病吧？更有不少人开始刷起灰宫游戏前2天崩溃的事情，表示这种老板代理的游戏肯定不长久，大家就别往里面充钱了。眼见越来越多的弹幕开始吐槽，甚至有不少网友跑到王岩的官博下询问真相。王岩再也坐不住了，抠破脑袋的他将刘东拉了出来。刘东不过是狐假虎威的纸老虎，哪里能接住这么大的招？没办法的他梗着脖子开始替王岩澄清：是这样啊，你们都被林西西骗了，他根本就没什么真本事。灰宫那个游戏的代码主力是我们公司的涛涛还有痞帅，林西西只是作为助理帮助他们2个人罢了。再次听见这句话，我没有了当初的愤怒，只是笑着打趣道：是啊，你们副总自己也说，女人懂什么程序，还不如回家带孩子。这款经营类的治愈系小游戏本来就是女性玩家的占比高，如今听见这句话，玩家们瞬间火上心头，不仅在线人数直线下降，灰宫游戏的评分也陆续掉到3.0，差评更是漫天飞。对比灰宫游戏，星瑶这边则好的不能再好。我看见直播间外的策划脸都要笑烂了。王乾见事态发展成这样，咬着牙踹了王岩一脚：你又自作主张搞这些事，我被你气死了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别来公司上班了，自己去打工去。王岩不可置信地看了王乾一眼：爸，你不能这样。王乾看着运营递给他的单子，忍不住又踹了王岩一脚：别叫我爸，我养不起你这么贵的儿子。王岩再次趴到王乾的身上：爸，每个人都会犯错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王乾恨铁不成钢地瞪了王岩一眼，随后叹了口气，将自己手中的纸条递给运营：你就照着这个去发。很快，灰宫再次发布了一份声明，声明中灰宫承认了一部分错误，但是针对王岩说的那句话坚决不认。高清跑来问我要不要把王岩推我的视频放出来，我有些诧异，那个视频不是都删了吗？高清瞟我一眼：你以为我这个老板白当的？我看着这个视频犹豫了，要是这个视频发出来，那灰宫游戏肯定会遭受重创，不仅是玩家的离开，员工可能也会陆陆续续的走掉，到时候灰宫可就真成一个空壳子了。高清明白了我的想法：你是在担心涛涛？我点点头，虽然说只是同事，但也算我半个师傅，他如今家庭压力大，我实在不想做得太绝。高清摸摸自己的下巴：话虽如此，但我是老板，而且灰宫居然还挖我们家的前台，我就说公司的发财树怎么死了，肯定是那个前台浇了开水。高清越说越气：不行，我忍不下这口气。我连忙上前劝他：别冲动，别冲动，不如这样吧，要不等涛涛拿到了年终奖，过完年了，你再把视频放出来，到时候借着热度宣传一下我们的新游戏，也正好顺理成章的把他挖过来。王岩见我不动，以为我是被吓傻了，嘴角露出3分讥笑、3分嘲弄、4分漫不经心。高清听得连连点头，最后皱着眉指了指我：哎，我说你是不是比我过分一点？我笑着恭维道：哪能啊，我只是想到涛涛最会照顾植物了，搞不好到时候公司的发财树越长越高呢。
高清笑着看向我们，从手机里转了3000给刚刚控场的运营。既然都这么定了，那你去给大家买点奶茶庆祝一下。记住，别买太便宜的，不够再找我要，我可不怕吃一杯奶茶的亏。一直坐在角落的痞帅冲高清竖起了大拇指，随后似是吃醋一般推推我的肩膀。可以啊，我原先一直担心辉公会把我也爆出来一起说，所以一直等在这里准备澄清，没想到居然只爆了你。哎，看来我不中用啊！我没好气地回推了他一下。行了啊，别得了便宜还卖乖。你是不知道我的手机差点被骂得震成筋膜枪了。痞帅暧昧地睨了我一眼，你说什么？我一巴掌拍到他的脑袋上，说什么？还不喝了奶茶去工作？100万你还想不想要了？痞帅揉揉自己的脑袋，那还是走吧，搞完工作好过年呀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